大家好，不胖的房车常测，我们现在正在常测我们这一台揽众的自由炮 A 柴油版高配版本啊。今天想跟大家分享的是我们这个车上的冰箱使用的一个体验。我们之前常测车上使用过不同类型的冰箱，从我们最开始的揽众 C7A 的那个特别老、特别旧的小冰箱，到后来用过赛特福德的152升冰箱、弗罗斯特的148升冰箱，到这一次的这个英特尔152升冰箱。所以说我们用的冰箱种类是比较多的。所以我们是比较有发言权的。那我们先来看一下我们这个英特尔的152升冰箱，它是什么样一个结构啊？它整个结构其实跟之前我们用过那种，不管是赛特福德的大冰箱，还是弗罗斯特的双开门冰箱都不太一样。就是说，它的冰箱上下是两个完全一样的冰箱，把它拼起来，拼成一个大冰箱。也就是说，它152升是怎么来的呢？就是单个冰箱是76升。两个冰箱加起来是152升，而且这两个冰箱单独的啊，如果你把它看作一个小冰箱的话，它是可以用作冷冻或者冷藏的。也就是说，你通过调节上面的这个温度，可以让它实现冷冻或冷藏的功能。也就是说，如果把它俩拼在一块儿，就是你可以两个都冷藏，或者两个都冷冻，或者一个冷冻一个冷藏，这应该就是比较常态的一个状态了啊。这个是它跟其他冰箱不一样的一点，单独控制。比如说我们现在只有冷藏室里面放东西，冷冻室里面没有放东西，那我们就可以把冷冻室彻底的关掉，只用半个冰箱啊。这个就是它大致的一个结构了。那经过了这么长时间的使用，我们其实对冰箱的使用是比较重度的，因为我们喜欢囤一些吃的东西在冰箱里。我总结了这个冰箱的3个优点和3个缺点，下面给大家一一说一下啊。首先，这个冰箱第一个优点就是空间确实是比较大啊。我们来看一下，它单个内部的空间，底下有2个置物的小盒子，中间有一层，上面有一层，并且这个位置还有一个小托盘啊，可以拉出来，可以放一些扁的东西。而且呢，这个不同的高度的这个挡板都可以自行的去调整它的高度，让它适应不同大小的东西。这是一个冷藏啊，冷冻我们还没用呢。其实空间大这一点啊，就是说它空间很规整，深度很深，不像有一些冰箱你看着啊，表面上是一个双开门大冰箱，其实它的冷藏室或者冷冻室只有这么浅一点点。所以说这个冰箱的空间很规整，很好用，空间比较大，而且大体现在第二个很重要的点上，就是这个冰箱因为它能作为全部冷冻或者全部冷藏，就算我把它其中一个作为冷冻，它的冷冻室的容积可以说是房车冰箱里面比较大的。因为我们知道，之前我们用过赛特福德的那个152升的单开门冰箱，它是一整个大门打开啊，就是一个特别长的门。打开以后呢，其实冷冻室只有大概这么大吧，就不像这个冰箱直接一半都是冷冻室啊。所以说这是它第一个优点，储物空间确实很大，并且很规整，很好用。第二个优点就是这个冰箱的灵活性了。其实刚刚已经说到了，就是它上下2个冰箱都可以单独作为冷藏或者冷冻，或者全冷冻全冷藏啊，这个灵活性确实很大。比如说大家看一下，我们现在底下我们一般作为冷冻，而冷冻里面现在我们没有放东西，没有冻肉，也就是说这次我们出来其实除非在那个喜洲古镇的时候，我们要做饭，我们要囤肉的时候，我们会把冷冻打开，有这个需求。我们在没有冷冻需求的时候，只需要开一半冰箱就够用了啊，因为我们只用到了70多升的一个冰箱容积，容积小的情况下，它冰箱制冷这个温度就容易降下来，降下来以后呢，相对来说可能就会比你直接用一整个152升的大冰箱要省电一些啊。所以因为它的这个相对独立的2个冰箱，所以说使用起来确实是相对比较灵活的。第3个优点就是这个冰箱，我觉得到目前为止，在我们使用过的房车冰箱里面，算是噪音比较小的了。这个英特尔的冰箱和那个赛特福德的，原来我们赛德上的那一台冰箱，这2个冰箱的噪音给我留下了比较深刻的印象。其实这个冰箱有可能是因为我们睡的距离，因为我们在额头床上睡，这个冰箱离我们是比较远的，我们确实几乎没有察觉出来它的运行和不运行时候的状态啊。其实这一点上，那个之前用的赛特福德那个冰箱，我是绝对好评的，因为当时那个赛特福德的冰箱就在我们的后横置的上下铺旁边，紧贴着床。好多朋友在视频里都说啊，你们这个冰箱离床这么近，不吵吗？那个冰箱还真是啊，我们没有影响到我们的睡眠。所以说，我觉得这个英特尔冰箱跟那个冰箱在目前啊，反正在我们这个布局的情况下，在体感上对我们的睡眠没有造成任何的影响，它的这个启动啊、关闭啊没有太多的存在感啊，这就是它的3个优点了。
那接下来我们来说3个缺点啊。首先第一个缺点就是费电啊。这个冰箱因为它上下2个冰箱是独立的，其实这个给它带来了很多优点，也带来了缺点，就是说它有2套压缩机。也就相当于你在车上带了2套冰箱的压缩机。如果说你真的2个冰箱都要开启的话，2个压缩机同时在启动，我们实测啊，这个冰箱确实比我们之前用的，比如说赛德福德那个单开门同样大小152升的冰箱要明显费电啊，就是因为它压缩机多了啊。而且一旦开启冷冻的话，因为这个冰箱咱刚刚也说了，它的冷冻室容积是比较大的，因为一般冷冻室的温度都在零下18度左右。你想一下，你要把比如说像其他冰箱这么小的一个冷冻室降到零下18度，它是很容易的。而这个冰箱76升的冷冻室，你要让它降到零下18度，并且维持的话，其实要用到的电肯定是很多的啊。所以说，这个冰箱如果2个冰箱同时开启的状态下，真的是比较费电的。第二个缺点就是这个冰箱，如果你的冷冻室实际使用到的容积不大的情况下，其实是不太划算的。为什么呢？就比如说我们在喜洲古镇那天买了大概就是1斤多肉吧，不到2斤肉。但是这个肉呢，你就得把它冻起来，你不冻起来它就得坏。那么你就要为了这1斤多2斤不到的肉去开启我们冰箱的这个76升的冷冻室，这样的话，它的那个第2个压缩机就运行起来了，那么它就非常费电。其实这个问题跟第一个问题可以融合到一块儿啊，就是说它双冰箱，如果你冷冻室容积实际使用过低的话，你去再开一个冰箱，它其实是非常不划算的啊。这个就是第2个缺点了。那么第3个缺点是很多车友我看之前都在向我反馈的，就是说有的车友可能是比较早批次的车啊，这个英特尔的双冰箱的散热不太好。说是没有留散热孔啊，还是怎么回事？然后到了这个夏天比较热的时候，35度以上，接近40度的时候，冰箱就坏了，就不工作了啊。这个问题目前我们车上的这2个冰箱是没有出现的，而且我们的使用环境其实从10几度、20度到30多度、35度以上、40度也都有过啊。你像这个冰箱，我们当时在西安的时候也开了一阵儿。西安当时就是35度以上的高温，所以目前还没有出现这个问题。但是这个问题的话，其实一个是大家说的散热孔没有预留够，第2点其实我认为啊，就是同样的，你比如说我们这儿放一个152升的赛德福德冰箱，我们留同样的散热孔，有可能这个英特尔冰箱都会比赛德福德冰箱更容易去发热，更容易去过热，因为它的还是刚刚说的那套东西啊，它有2套压缩机，它有2套制冷系统，所以说它需要散出的热量就更大。虽然说它的制冷能力会更强啊，但是就会导致散热的问题。反正目前为止啊，我们这台车上确实目前还没有出现第3个缺点，就是散热问题。我看了一下后面提车的比较新款的自由炮，好像在那个外墙上面，这个车应该是1个散热孔，然后在室内还有1个散热孔。我看后面批次的车有可能在外墙上面，我看有的车是2个散热孔啊，上下各1个，所以说揽众应该是从一定程度上通过这个产品的迭代、批次的迭代，也是把冰箱散热的这个问题重视起来，并且有一定的解决了。这个就是我们今天给大家分享的我们这个揽众自由炮 A 高配版本上面的这个英特尔的双冰箱它的优缺点了。其实刚开始的时候，我俩这个冰箱一出来，我们俩第一次2021年看自由炮 A 的时候就觉得哇，这个冰箱太爽了，因为之前我们 C7A 的那个小冰箱确实是不够用啊。但是很多东西就是这样，你看着是很爽，你想着是很爽，但是你要实际的去使用，你才能知道它有的地方确实是好，可能符合你的预期，但是有的地方它是有缺点的，可能跟你的预期相比没有那么的好用啊。这也是我们做房车长测的意义，把我们房车每一块很仔细的一小块的东西专门的通过一期内容介绍给大家，这样的话大家就能更深入的认识到这台房车的一个配置情况和使用情况了。那好吧，这期视频我们就到这儿结束了，大家不要忘了长按点赞按钮，一键3连，强烈推荐我们的视频，包括关注和评论啊。我们下期见吧，拜拜。